这是乔参加荒野独居的第23天，刚开始我以为他是个王者，现在有点失望了。眼看北极的寒冬即将下雪，他还窝在简易帐篷里瑟瑟发抖。除了开局那几天吃过几只小动物，见他最多的镜头就是吃浆果和野菜。今天本想卯足力气把庇护所建造出来，结果他这小身板干了没几下就受不了了。目前为止他的体重已经下降了10%，如果还搞不到蛋白质补充营养，赢下100万美金怕是没戏了。他得看看陷阱里有没有收获。幸运的是，大老远就看到一抹白色，来到跟前查看时却傻眼了。 What the heck? He's a big one and somebody freaking chewed through his head? 乔很后悔没有及时过来查看，只能期待下一个陷阱没有什么意外。想不到接下来的一幕让他更加绝望，这只已经被其他动物啃食干净了，真不知道该说他懒还是倒霉。本来盖房子就消耗的多，好不容易搞了点吃的还被截胡了，不知道他的房子什么时候能建起来。凯莉这边还是挺有远见的，考虑到北极的寒冬将会很冷，他决定对庇护所进行升级改造，否则下雪之时就是他的退赛之日。凯莉首先想到的是用石头做一个壁炉，这样不仅能把庇护所的一端封闭严实，石头保存的热量还能达到供暖效果。经过一段枯燥的排列和堆砌后，底部的火坑算是做了出来。接着他又搞了一些粘土填缝，然后在壁炉顶部预留一个排烟孔，最后用木头和苔藓封闭剩下的空隙，一个巨型壁炉就这样做了出来。说实话，这东西做的是真不错。庇护所虽然比其他选手差很多，但有壁炉的衬托，档次瞬间就上来了。如果后面能源源不断弄到食物，赢下100万美金还是有机会的。反观咱们的重量级选手乔，前两天的兔子不是被截胡了吗？现在只能干活5分钟，休息2小时。他不得不尝试到湖边钓鱼碰碰运气，幸运的话还能接着搭建庇护所，否则接下来的日子就惨了。好在天无绝人之路，时间不长就有鱼上钩了。Yep, okay, we'll take that. 这条鱼应该是目前为止最大的一条，弄上来就有机会拿下100万美金。为此，乔差点把后槽牙给咬碎，终于把这条巨物掐了上来。目测这条鳟鱼至少有10几斤重，接下来的一周都不用为食物发愁。如果能把自己的烂尾木屋建造成功，相信乔应该可以在北极生存100天。画面来到吉林这边，他刚洗了内衣，刷了牙，但这头油腻长发让他很难受。为了解决根源问题，他把头发剪了。别说，这手艺还不错，是我喜欢的类型。整好发型，他带上弓箭开始巡查陷阱，不敢奢求太高，平均2天一只兔子，或者搞一头大型猎物就能坚持到最后。遗憾的是，找了一圈也没能达成所愿。于是他决定在周围巡视一番，看能不能遇到些什么。走着走着，突然有了发现，二话不说，直接拉满弓箭射了出去。好家伙，那一箭封喉的箭法也是没谁了。起初那个为兔子哭泣的小女孩变了，今天她要怒吃3大碗。不过她的庇护所没有烟囱，烟雾缭绕，差点把她的眼睛熏瞎。这样下去，很可能兔子还没煮熟，自己先被熏成腊肉了。必须给庇护所打造烟囱才行。吉林先在屋顶开一个方形的孔，然后用粘土将孔的四周封好，一个简易的烟囱就做好了。虽然造型简约，但效果还是很理想的。来看看阿莫斯这边，这家伙竟然捡了一个罐头，不过闻着和鲱鱼罐头旗鼓相当，这要是吃下去，估计当场就得抬走。还是把希望寄托在渔网上比较靠谱。目前他的存粮只够吃上半个月，必须捕到尽可能多的鱼。湖面冰封之后将很难生存下去。当他收网时，却发现渔网差点被冲走，他赶紧找来棍子尝试把它勾回来，索性飘的不是很远，弄了上来。这时天空飘起了雪花，他得提前储备一些柴火才行，因为你不知道它会下多久，会有多冷，必须让身体暖和起来才能撑下去。天黑之后，屋外的雪越下越大，阿莫斯发现斧头不见了，这可是最重要的生存工具。幸运的是这场雪并没有下很久，第二天就在砍柴的地方找了回来。阿莫斯情不自禁对着斧头猛亲起来。罗兰这边昨天下了一夜雨，保险起见他把渔网收了上来，今天本打算重新把刺网放进去，结果湖面依旧波涛汹涌，险象环生，但现在获取食物刻不容缓，他也只能硬着头皮上了。费了九牛二虎之力，罗兰总算安置好了渔网。可当他上岸时，人家小熊只是偷偷看了他一眼，他却想着把小熊变成自己的午餐。小熊察觉到危机，赶紧钻进了小树林。罗兰自然不会放过这次报复的机会，考虑到当前的方向容易打草惊蛇，他决定绕过树林进行拦截伏击。这很可能是一场恶战，但是如果能搞到一头黑熊，百日生存挑战就会轻松很多，100万美金奖励也可以顺利拿下。遗憾的是追了很久都没有找到他，只能期待以后的日子能再次相遇了。镜头来到乔尔这边，挑战不到一个月就想家了。
他把妻儿的名字刻在了棍子上，并且记录下了这些天的高光时刻。不过这些东西并不能缓解他的孤独，接下来还会做出很多意想不到的东西。首先，他准备给家里增添一个新家具，先用木棍做出一个稳固的三脚架，完事再绑上一排削平后的木棍，一把低配版躺椅就做了出来，往上一坐，度假的感觉就有了。做完椅子，接着他又做了几个骰子，要是有妹子陪着，再来几瓶啤酒，我都忍不住想去荒野求生了。骰子玩腻之后，他又做了两双拖鞋，纯手工打造真皮棉拖，时尚又暖和，庇护所瞬间成了荒野大酒店。最后做的这个东西，你们绝对想不到是什么。刚开始我以为他做的是瓢，后来才发现我是真的很单纯，他居然给自己做了一把曼陀林，接着双脚踏在炉火边弹奏起来。这一刻我能感受到他的孤独以及对他老婆的思念。In the Arctic alone, winter on its way, not sure what the future holds, but I'll take each day by day。其他选手都在忙着找吃的，想不到这货居然玩起了民谣，但必须得承认他唱的是真不错。罗兰的捕熊行动失败后，只能把希望寄托在捕鱼方面，结果冒险布置的渔网比脸都干净，现在只能挖一些树根浆果来充饥。可当他挖完浆果打算返回时，竟然发现一头落单的射牛，罗兰直接拉满弓箭朝他射去，只听嗖的一声。本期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，预知后事如何且看下期分解。最后看下乔的实践工具，第一件是保温睡袋，其次是斧头和一把手锯，然后是炖锅和一个暖水壶，接着是伞绳和几捆陷阱线，最后是小刀、打火石和鱼钩鱼线。我是蒲公英，谢谢您的关注，我们下期见。